在中国的历史里，有很多的大家族为了躲避恩怨，躲进大山深处，留下了一座座深山里的石头城。而如今恩怨早已消散，有的人离开，你说我哭不哭，又有的人到来。在桂林山水间阳朔西北部的山岭上，有一座方圆近十平方公里的石头城寨，其历史悠久，无碑文，无史料记载，初建于何年，又为何而建，至今是个谜。已经没有什么老百姓居住在那儿了。通过走访我们了解到，就是说这个石头城到底以前是干嘛的，众说纷纭。有人说曾经是清代时候的一种民事防御，为了躲避匪盗啊，隐藏在这个山林里面。有人说是这个靖江王他的将军城在这里。还有一种说法呢，说是这个少数民族起义叛乱了啊，在这个地方呢设立一个很大的一个屯兵的地方。可知的是，这些人一定是在躲避什么，为了隐藏。是汉族还是其他民族？汉族。啊，姓廖的。姓廖的。这个地方可以看得见别人，别人看不见他。陈老师，一位热心的阳朔大姐，唱的一嗓子好山歌。欢迎你呀，小娃。由于近年来阳朔当地大力的发展旅游业，在众多的外地老板投资的基础上，陈老师参与到了石头城的改造计划。陈老师非常有趣啊，而曾经是在这个阳朔县旅游局这个发展小组做组长，现在呢他是自己啊又开民宿做旅游，所以很多外来的这个投资商就会找到陈老师，然后呢去合作开发。那这石头城就是在很多年前被他们拿下了。你小时候来过这儿吗？我小时候没来过。哦，我应该，那这个古寨子是在2017年我们就上来，上来以后呢，杨总一看了以后就非常喜欢，他讲陈老师这个很有感觉的，讲想办法怎么样我们也来做啊。就是因为他这样的一句话啊，我说试一试看嘛，看缘分嘛。随着石头城的老居民最后一户迁下山去，这块隐匿的城池将在未来改造成咖啡馆、温泉和休闲艺术空间。可以把建造理解为，就是人类活动不断的在，标记自然的。我听了这个石头城的改造的设计师来讲了这个改造方案，而且他们觉得这个改造方案是一定能在国际上拿这种建筑大奖的，会在不破坏石头城的基础上，啊，然后这个可以以后可以做一些公共的艺术展示，甚至要去办一些，音乐节这样的活动。让一个古老的废墟焕发新生，我们其实可以思考一下，在几百年前有人会来到这座山上，他们是为了避世，为了躲避，但是又在几百年后的今天，他们的后代下了山了，上山的人又为了干什么？是为了让更多人把目光聚集在这里。哎，同样的一个环境，同样的一个山顶，同样的一个城寨，来到这里的人的目的完全不一样，而且是两极的。从陈老师那里得知，有些搬下去的高龄老人每天依旧还会回到山上。他们有一种乡愁嘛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大伯啊，你是你妈好不哈？啊哦哦，你今天就你来了，我们得空了，我要回阳朔去了。我给了你那个，买了给那个包子，在地下啊。他们很喜欢回到这里来。哦，86了。每天都走路上来。嗯。而当我抵达以后，我知道这些老人其实更多的是为了收取游客10到20块钱一人的门票。这一位阿姨家是搬最后一次搬家9年10年了，今年10年了。搬了10年了。嗯嗯，他是他们家最后一次搬的。嗯，最晚的一家。没有钱又没有男人帮起房子、嗯、所以后来政府是补助钱给他起好、嗯、他才能够、嗯、对，以后他们家才能够搬下去、嗯、啊，他儿子挺好的。
陈老师认识的哦。哦，他到我那里去打、嗯、去打工，将来这是回来我们做了节目，他们就是最能干的人了。哦，你真会说话，你说的真好。哦哦哦。很多事情我们看到的都非常的表面。最早我们觉得哇，这些老人有乡愁，他们的内心是想的我要收游客十块二十块钱，其实也很表面。当再进行对话之后，了解到他们的生存状态，哎，这个时候就看到的不是表面的东西了。喜欢上面还是喜欢下面？哦，下面这上面好玩，这里上面安全，吃了睡了怎么有什么病痛什么多好。下面不选，下面洗的好累呀、啊，太吵了，有声音有怎么办？你不喜欢我，不喜欢你，都是不好，还是在这里好。我一个人在这里住了三年嘞。对啊，我的儿子去打工啊，我的老公又不在了，我又没有办法，没有钱盖房子啊。进来就去葡萄读了，那个考搞初中都没有钱。他说我不想读了，没有爸爸，没有钱，我们不想读了。我又去打了两年工，回来再借一点钱。公家补了三万块钱，六七万块钱就盖了一层楼。我一个人挑砖嘞，没一个人帮我搬嘞，样样都是我一个人嘞。你说我怎么办呢？现在这是赚来，大家来这里的五块就五块，十块就十块，两块就两块，没办法。嗯。有去喝酒的话，喜酒要两百块钱，去哪里喝酒一百块钱。你说没有办法，就要赚一点点，嗯，没办法。哦，这是这样哦。啊？走到哪里？陈老师。是家。这里啊，陈老师、啊，这里这个橘子你们吃吧。哦，得了，吃吧吃吧吃吧。啊啊，拿着，拿着、嗯，来，你们吃。你吃你吃你吃。拿着嘛拿着嘛、啊，看一下，吃嘛。我是宝贝。其实你们只要解放它，解放它就放在一个地方。哦、你要来看呢，就是这种植物啊，或者石头啊，都、就是最漂亮的。哦，嗯。你看这倒了，把你去拿那个馒头。哦哦哦，你去拿。回来。哦哦哦。他刚才他去拿过来了，我买了九个那个什么花卷，花卷给你们。贵了买啊。哦哦哦，他是另外村的。哦、不是卖到这里来嘛，就是以前这个村很穷啊、哦、就是娶不到媳妇嘛，我们讲的就是女人就行了啊，我们讲的她是聋啊哑啊这些都不管，你知道这个村有三个女的都是哑巴。我买的怎样我买这个我买的独生子给他们去独生子、啊、我们老是给你们是吧，你来一罐啊。哦哟，谢谢啊，你吃一个吧。我不吃我不吃。哦，你们吃吧。我不吃我对我不还不饿呢。等一下你们饿了肚子饿了吃早餐吃的早了、嗯、当时我其实挺饿的，我特别想去吃一个花卷，但是我看到这群老人走路已经很困难了，他们不管是基于什么目的回到了自己的家门口，还把自己这个仅有的橘子给了我们，那我怎么能去跟他们抢一个花卷吃呢？陈老师恭喜你们发财啊，恭喜你们新年好发财啊。刚才我不是塞了一百块钱给他们吗？哦哦，因为我们虽然跟他签下了合同，但是你派人在这里守，你还可能，工资你还罚不起，这样子呢，给他一种自助啊。对。以后我来的话，我也要给，为什么呢？尊重他们。嗯、我的要求是说，你给我把这个，不要给人家搞破坏，啊，我有些人呢、啊，他就来拿石头啊，开起车子来，你知道吗？嗯，把石头运回去。那这些老人他们正常生活在下面也很困难吗？现在国家有补助。哦，就是刚刚说那个什么120块钱一个月。哦。所以他们很希望就是我们进来以后呢，我就讲在能同等条件下一定要用这个村的员工村民。嗯啊，照顾到当地就业的，对，要设置一个地方给他们可以卖东西的，寨子里面不能，寨子里面一乱了以后就没有那艺术氛围了哈。嗯，当我们站在山上的时候，你会明白
过去和现在上山的目的不同。而我们现在把时间点回到今天，上山的人也是不同的，有人上山为了建设，有人上山为了生活。古老的居民因为没有水而搬去山下，新的振兴乡村项目又会因温泉旅游而即将开工。上山的人是怀念也是希望，就要赚一点点，是曾经的躲避灾难，也是即将的大干一场。这一片是石头房子的。下山的人是回家也是离家，是曾经的客观因素，也是如今主动的野蛮生长。在我看来，下山或许是一种形式，而上山像是一种内容。无论走到哪里，我都一直在关注古老的、传统的和现代的、新生的，他们之间的关系，他们之间的矛盾，他们之间的利弊，他们之间的共生。而之所以我们一直要去寻找，一直要去观察，一直要去记录，是因为我们还没有得到一个最好的答案。但也正是这些思考，会让我们距离答案更接近。江山水，高平为垒，全球游客来看它，来看它嘞，咿呀